去下百万。今日欢迎咱第一组的来宾，水甲拢是总破塞，互你自家倒头栽啊，倒头栽。欢迎阮第二组来宾，苏家。虽然阮胜输，但是今仔日阮赢，阮赢，阮赢。耶！来，即马收擂台。大家好，我是美秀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雄。咱即马吼来介绍阮这边，阮那个水界队长来，水哥哥。啊，你大家我今日出来吼，拢个个拢无简单的，拢无简单的。这个介绍这个哦，嘛别忘啊，蒙爱情啊，蒙爱情啊。甲我困27年的差别啦，下义军啊，下义军啊！我甲你讲，这不是困赌的哦，啊，不是困赌的，这是困一世人的啦。嘿，无唔对。啊，隔壁这个就是因为困27年，所以才有这个排得出好顺的阮查家陈兴武啦。兴武来啊啦！水当当，水当当，愈来愈水。啊，后来这里嘛真有关的哦，这是阮大仙的。大仙呢？大仙的因查家嘛是，就算阮查家因的表小妹。表小妹，早孙啊。施义婷。义婷你好，欢迎。欢迎欢迎。那100万你都等好，往你这边。哎，欢迎阮这边阮的苏家队长苏明诶。虽然讲做律师27年啊，是，但是金曲奖的歌王摕2个哦。都是啦。厉害厉害。阿雄你好，你好你好。是老师你好。阮呢虽然是这个临时抱佛卡的乌合之众，但是呢，阮乌干仔内底是导游哦。哎呦，这对吼，阮随意就好啦。阮内底嘛对导游，阮内底唔是对沙拉油哦。我今仔出来拢是我的姓氏，是，啊，这个是我的外甥啊。哦，真真。再来是我的查囝，我第2查囝叫做柔柔。哦，即摆读研究所，啊，这是伊的好同学，是珊珊。哦，欢迎。啊，有信心要甲100万摕转去？当然咯，输人唔输阵咯。真正输人唔输阵，但是要输人唔输阵进前吼，咱就爱看老师有要互恁甲钱摕倒转去无？嘿，问题是伊出的啦，吼。来，咱来老师要讲进前哦，我已经因为100万，我嘛爱小8个字，我提我新专辑来啦，因为咱米秀姐啊，乌鸟姐啦，伊嘛都出专辑啦。我嘛出专辑啊！你讲你要为着这送文了，就然后100万，无咧，我已经送1箱啊。我送1箱。来，香哥，感谢。我若放袂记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会带来这首歌。好，来，咱即马介绍咱的台语顾问老师。是，咱欢迎咱的罗公行罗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罗公成，台语真丰富，接讲会互你赚大钱，买新厝。100万摕到转去就通赚大钱，买新厝啊啦！咱先甲规矩甲大家讲一下，好不？咱这摆吼，所有来参加的队伍吼，只要全家做伙讲台语，拼3关，就会使甲上尾啊100万的迄个关卡，就会使互你砸转去哦。无唔对，嘿，大家拢想要拍100万，恁砸100万，你就是伫遮。哦，来看一下。哇！现金哦！哇，真正呢！先看，迄心情就拢好起来啊，对唔对？大家看到目睭拢大，你无怪有一句话叫看到钱目睭就开啊。是啊，见钱就开。目睭拢开啊哦！加油哦！今晚要来去啊哦！咱今日的第一回合开始。全家有智慧，讲台语100万，这队拢总有96组家庭参加，比赛分做初赛、复赛、决赛，只要过3关，就法度进入最后的冠军赛。伫咧冠军赛胜出的家庭，就会当摕到奖金100万，100万的奖金哦！大家爱加油嘿！阿雄，天一边哦，100
18万的等你哦。 18万你等你咯，不过咱来先甲规矩甲大家讲一下吼。来，上个咱的规矩是啥？咱这回合吼，拢总有3题，逐摆拢是美秀一个答案，我一个答案阿雄一个答案，是恁只敬到一个答案就会使得到1000块，上济这回合再摕到6000块哦。哦，6000哦。好，先甲摕起来再搁讲啦吼。好，来，老师，咱请出题。请问小笼包台语安怎讲？哦，美秀这边是包仔囝。阿雄这边是汤包啊。哦，我感觉哦，包仔囝较对，是安怎？包仔才细粒啊尔，是毋是？包仔大包仔，甲细包仔，我也是细包仔，所以叫包仔囝。哦是我会较对，是。啊，我这边是汤包啊。为什么大家去食小笼包，就是要等食内底迄个汤啦？那有所以一定是汤包迄汤啊。底干呢咧。所以爱信啊。来，两队请选择。这个哦，我感觉是包仔囝哦。来喽。没事吧？好。哦。哦，熊。恁实在是拢无要相信我。第一点是迄个阿雄原底就咧卖包啊，啊对啊。所以对这唔做内行啊。是的啊。这是咧替伊办广告呢。你后会使过来，嘿对对。你啊，你家己嘛要做包仔对无？唔系做兵的时候做啊，嘅。即嘛若答毋是我的包仔囝咧。无包仔囝，因为包仔就表示碎粒包啊嘛，碎粒包其实外口嘛有咧卖碎粒包啊。是啊。是啊。伊唔是叫做迄个包仔，伊唔是小笼包啊唔是小笼包，对唔是。好，来看咱这边的，律师讲的拢是真的。这敢无看到第几条？我讲的准绳哦，你讲的准绳法内底有规定啊。你讲的准绳啊，真正哦。因为我的想法是，这和大小无关联啦。是。无关联。哎，小笼包主要是迄个汤啦。对嘛，迄个汤。啊，所以汤xuất起来，这个重点应该是汤包啊啦。老师正确的答案是正确的答案是美秀这边是包仔囝。嘿嘿，了解原来上过你卖包拢是假。我卖小笼包啊。你卖是假咱包。先问老师看，上的卖包啊是毋是假？来，老师请开水。歹势哦，上个卖包也是真的，不过伊卖唔是小笼包。是。哦，啊那小笼包吼，咱台湾话因为真细粒，所以有的人家叫做包仔囝。但是嘛有人家因为伊的人绳足细，所以嘛有人照艺术家讲做是细绳包，就是人绳足细的包啊。所以是细绳包还是包仔囝，拢是正确的答案。袂当讲啊，上骗去哦。好，咱要后一题哦。来，老师，咱请出题。地皮是咱台湾传统的父亲节，迄天嫁出去的查某囝爱准备什么，互老爸进补咧？美秀这边是薏仁汤。阿雄这边是低卡米线。嘿，是安那是薏仁汤咧，因为薏仁汤就是要友好老爸，而且薏仁哦，这种物件食落真好，皮肤会好，你知？佮清凉，佮消水。嘿，老爸平常时嘛真辛苦对无？嘿，就是爱消水。嘿，啊食落佮会青春哦。是。啊，那我吼，嘿，你嘛知影，台语有咧讲吼，食面线添血秀，食猪卡卡伊勇行，所以绝对是添血秀，佮会使互你勇行猪卡面线嘛。无，你这猪卡唔对，你这猪卡食落去，火也袂悬。你这薏仁汤唔对，食了后一直咧走便所，爸爸就是有淡薄仔迄个问题啊，可以走便所。无，我感觉恁真正爱相信我。爱相信我。嘿，美学答案是薏仁汤。阿雄的答案是猪卡面线。好，来两队车选择。来，阿雄演这边。哦，爱相信我哦。哦，你真正阿雄吼，你偌济钱你讲？是啊，虽然叫骗一道了，不，但是其实拢听讲妈妈还是论过爱好的猪卡面线，爸爸是真正唔捌听过，啊，不过我无多联想这薏仁汤，所以我只好嘛是。薏仁汤会当煲什么？我就是煲什么。不过我甲你讲，你唔好讲佢，敢你有迄个分析，我嘛有孙丝啊。你有孙丝啊？哎呀，我的孙丝选我呢。是。孙丝你想哪选我呢？啊，我感觉薏仁啊有薏嘛有仁，啊就是爸爸查某囝对爸爸有薏嘛有仁安尼，我唔知。有薏嘛有仁呐。哎，有影哦，我感觉。土豆嘛有仁呢，但是土豆有土啊，没使上土啦。正确的答案是。答案伫阿雄这边是猪卡面线。我是对的。台湾小米吼有两句啦吼，一句讲国有保老母，啊一句叫做入戏保老爸。
是啊，就是讲伫个国父也是入去即工吼，家厝个查某囝爱转去甲老爸老母吼，甲伊买物件去甲伊补身体啦吼。啊，共款拢是买猪骹面线，啊是安怎呢？拄则有讲啊，面线就是会足伊长火烧，啊若猪骹互伊个骹用行吼，身体就会健康。啊，所以咱过去猪骹面线当然咱用来过温啦吼，做若歹温的时当用猪骹面线，但是卖使用来足烧，啊甲互伊身体健康。所以正确的答案就是猪骹面线。来，老师，咱请出题。好，若是对家己的名无满意，根据咱台湾的法律，一世人会使改名改几摆？哦，好，美秀这边是3摆。阿雄这边是无限制。哎呦，哪有可能3摆啦？你第1摆是家己的正名，第2摆就是算命先的互你，第3摆就是命运拢无讲改好，就是通个改最后一改。哦，是，所以讲是3摆。啊，我这边的答案就是无限制，但是政府规定一年才会使改1摆尔，所以你一年改煞1摆了，要搁改，就要搁等后年啊。来，两队请选择。今日哟是3摆哦，边一边3摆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这个。哦，真正有影有人相信我。因为我之前就是阿翔哥哥讲的迄苏氏之乱，啊我看新闻，敢若有人改名，结果无倒改转来。对。是。嘿，所以我感觉应该是有限制。来，苏老师。律师哦。这题吼，我若答错，我就落亏啊。啊，对啦，我就要告你哦。我爱先消毒一下啦。啊，这都不是我专门啊，我咧拍刑案的。啊，这法律来规定是规定一个姓名条例内底啦吼。啊，我印象敢若这几档有修法。嘿。哦，敢若就是讲本来是就是无限制嘛吼，啊，就是一档一遍。一档一遍，无限制。我的印象是安尼啦，但是我无法度担保这是正确答案。老师，正确的答案是。正确的答案是有3票的美秀这边是正确的。哦，伊拄则有讲吼，这是咱这个姓名条例啦吼。是。啊，这是咱内政部户政司的一个法律条文啦吼。啊，即马这个条文内面吼，讲咱每一个人吼，可能因为你的名感觉无好，还是讲有啥物其他原因吼，甲啥物人定名吼，啊，你会当改名，但是一世人敢会当改3摆尔。先来看阮水家的分数，即摆偌济？恭喜水家即摆有4000块。啊，来阮苏家哩，阮苏家嘛有2000块哦。哦，好，不要紧，我继续落去哦。今日第2回合，正港佚佗人。嘿，正港的佚佗人哦。来去佚佗咯。是，上个啊，这个回合是安那佚佗咧？哦，阮这个题目吼，阮这个节目上好的所在就是啊，会带大家去除了台湾以外，还佫全世界无同款的所在，带恁去游览。嘿，只要恁知影这是啥物所在吼，连面用一支甲吹落去，就会使赚到3000咯。哎呦，拢好，这回合4题12000块。12000块，太棒哦！好，来，咱来上诶，今日是要去倒位佚佗咧？是。请讲出这个景点是咱台湾的什么园区就可以。哦。哎呦呦！好来，宜兰传统戏剧园区，宜兰传统艺术园区，敢是？对唔对，老师？这个景色，敢若是捌看过，恁敢知影这是伫倒位咧？请讲出这个景点是咱台湾的什么园区就可以。哦，好，来，咱请看。罗伊，是宜兰传统戏剧
宜兰传统戏剧湾区，哦，宜兰传统戏剧湾园区。来，老师，安尼对唔对？无完全正确。哦，来，咱继续放影片。继续咯。嘿好看了来要个紧的哦，换你哦。来继续。就明显啦。试看卖嘛。我试看还嘛。是拄拄爱听咱来讲讲放弃啊？应该袂当放弃。好来，你感觉一下，捌去过无？有。因为恁爸爸定仔带恁安尼行来行去啊，对唔对？拢有去上啊，对无？嘛你嘛知影讲啊，这是倒位？宜兰传统艺术园区，敢是？宜兰传统艺术园区。园区对唔对，老师？安尼是正确。嘿，伤过长啊，其实真正我家己嘛袂记有爱园区这个字。好来，分数甲加落去。终于得到3分咯！好来，咱听老师来解释。这个所在吼，当然有人感觉伊是戏剧啦吼，是。啊嘛有人讲团艺中心啦吼，是。啊但是正确的名称，正式的名称就是宜兰传统艺术园区，或者园区会使讲园区啦吼，因为公园迄个园拢有人讲吼。啊，但是艺术伊唔是干那戏剧尔，是。伊除了戏剧，可能佫有其他的，所以是艺术园区，这是正确的名称。好，感谢咱即摆今日换人。是阿雄，今日咱要搁去倒位佚佗咧？是，咱即马吼爱请恁讲出这是台湾的什么什么是会什么什么丁。哦，什么市什么店哦？好来，咱请看。哦，两个同齐，这嘛是缘分啦。啊，无手牵手来回答好啊。查甫囡仔，阮先让查某囡仔做啊，吼。好来，反正伊无一定会对啊。你感觉什么市什么店？这是台北市西门町。好来，老师，安尼对唔对？安尼是正确的。来，分数。终于得到3分咯！啊，这个西门町的名吼是日本时代留落来啦。是。啊，以前当然咱台北市是有城门的啦吼。啊，这个算伫迄个城门边仔遮尔啦吼，所以真侪人休困的是会去遮哦买物件啦，还是讲做什么休闲活动啦吼，佚佗啦。啊，所以就愈来愈闹热。啊，到即马嘛一直拢是安尼，即马咱知影讲遐有什么百货公司啦，有电影院啦吼，啊有真侪少年人爱去的所在啦，所以一直到即马拢还佫足闹热的。哦，你看这旧的大楼，这嘛真久安尼。这小食。哦，水。哦，安尼有够水的啦，哇！这就是迄个路头啊。对，一定嘿，我猜。台北。嘿，真水。哦。水甲。哎，这翕的无简单呢。对啦，你要去闪大楼，啊，搁关渡，啊，而且这合家才会当翕无。对，爱有证照。爱新鲜，对。好，不要紧，咱搁有2位哦，咱今日来换人。哦，今嘛咱太做起来啊！哦，是太做。小姐，伊捌带你去西门町过无？无，我家己去的。你啊，无想要哦，无想要家己去啊。你要是你无想要家己哦，哦，安尼哦，伊介意风景，我较介意市区。哦，其实西门町有真侪物件通啊食。对啦，吼，啊，搁有所在人进来，是啊，忝啊，楼顶搁有女，无啦，倒位啊？不，你莫教歹囡仔不是，足侪外国人拢会来遐住迄个个性旅店，会使带朋友来台北住2暗的。三个你捌去过无？西门町有哦，买啥？无就是甲朋友食饭啊。哦，甲朋友食饭。你倒位的人？哦，我是台南人，但是我读册伫咧家人。哦，你的 Q 爱变足济呢。对啊。嘿啊，台南人有一个 Q 嘛，吼，台南有一个 Q， 嘿，啊，家人嘛有一个 Q 啦，家人嘛是真好食呢。嘿，无咧讲台语，无人会晓讲。你的 Q 听起来有只新竹港 Q 呢？嘿，有影。淡薄啊，迄尾音拢会翘起来。有影，海甲海中足海呢。嘿，
友甲留一个空调，就亲像随个你讲我听嘛有行呢。咱会看到就紧的甲吹落去哦。吹落去好，来，上个今日咱要去倒去佚佗。咱今仔日吼啊，请恁讲出这个所在是台湾的什么县的什么农场？好，知影就紧的看到就紧的吹落去哦。好，好，来，咱请看。来，甲吹落去。哇！什么县的什么农场？你应该捌去佚佗过吼？哇！什么关先讲？哇，什么关哦？嘿，甲台南有淡薄仔嘿。哎，伊都起种怪怪啊。南什么？南头。不是人头，是南头啦。嘿，南头关。嘿，清净。哇！哎，两字我来讲农场。农场嘿，清净南头关。马金牌你有讲过就好，别跟你讲，我想起来了。南头关啊。对，清净农场嘿。南头关清净农场，老师安尼对唔对？还是音无真正确。哇，那会安尼咧？老师讲音无准啦，老师会使吗？会使讲个念法正确的。对，伊讲清净哦，这个所在唔是清净啦。清清。清是对的。清净。哦，对，差不多。清净。嘿哦。嘿哦。后面两个就不用了。我唔知咱这节目会使用好安尼。来，你乖，你念一届老师听。哇，哎，别记啊。清净。第二个你爱安尼起哩。嘿，清净。清净。老师安尼使。那是清净就正确啊。你点解互你这个会合，你来开市啦？对，紧开市啦。是。这个地名吼是清境啦吼，这个境就是咱讲宽境。环境。哦，这个境啦吼啊，但是若做伙念来讲。南投县的清境农场，吼，伊会变调，哎，变调吼，即清境农场，啊，单独讲清境是正确的。是。哦，是单独的时阵是清境，嘿，啊，若是迄落啊，要念起来就变清境农场。哦，其实咱咧嘛是学着啊，学着回答讲两字就好。嘿，不要紧，咱来看这个农场到底是有偌水咧，咱继续甲看落去。哇，樱花呢？真正，迄当着时的时阵足水的。哇！台湾足水的呢。是，好来，我即摆看一下分数咧，哇，咧留一个，袂歹，不要紧。还有一题啦。阁有一题啦，吼，关键的要来啊！咱今日换人。即嘛吼，一家之主拢起来。是。吼，一家之主拢起来，咱袂当搁让啊哦。看今日是趁钱还是开钱啊呢？无唔对，这两个今日应该是要来趁钱转去的。对啊。是安怎讲咧？这唱台语歌，台语嘛是真好，虽然是海口音，但是讲了真好。对啦。嘿，对。讲话较袂准啊，唱歌会准啊。嘿，啊苏老师嘛是啊。高雄人。嘿。两届金曲奖。你紧嘞，甲蒙者，甲蒙者。明年你就通啊你为着，你为着。已经两座啊，哦。系啊，是。咱两嘛爱蒙一个。阿姊嘛，你嘛出专辑咧。哈，我坐遐头啊，我坐遐头啊。新人奖。嘿，咱即摆红分数这边是1万，这边5000。嘿，啊若有他去，哦，老师恁这边他起来，恁差不多。嘿，对，咱慢慢再他去，甲热就啊啦。好，来，上个咱今日要去倒位佚佗？哦，请问咱等姐这影片内底吼，你来甲咱讲出这是台湾什么县的沙滩？什么县哦？什么县哦？好，来，咱请看。
我是要选台东啦。台东。哦，嘿，有影，因为敢若是我基本迄边的吧，敢若。因为海边啊，就足深的吼，规个市里敢若嘛有峡湾啦。嘿，但是个新花莲呢？你也选一个。对啊，我就。因为花莲跟台东是共一条的嘛。对，所以你要回答拣一个，啊，若无就是伊的机会啊。你敢若屏东呢？毛先讲了遐个新北市。空啊了。哇，老师你做律师的，就是一定要有一个正确的。是。好啦，我就维持啦。好，台东呀。嘿，台东关啦。老师，台东对不对？歹势，唔是台东。哎呀，因为有少年人去佚佗的物件。因为我嘛是看迄个海岸迄个关迄个景哦，因为关山路迄个唔是咱西半边这边的嘛。是。无沙坡的啦。天啊，无沙坡的，所以台东花莲嘛，啊，老师又台东唔对。嘿。哈？东。你有这个？东坡啦。东坡花莲啦，花莲。花莲呐。花莲。因为我就想，海岸看起来就唔是沙坡，应该台东的花莲，东海岸的啦。是。所以我一定你唔甲对嘿。好。花莲。要有机会吼。好，来，老师，花莲对唔对？歹势嘛，唔是呢。都唔对。屏东。哪会呢？因两个拢要东部啦吼。东部。啊是东部无唔对啦。是。啊，不过伊无遐尼南吼，伊较北淡薄啊。宜兰。伊是宜兰的粉椒拿。哦。啊，粉椒拿啦。伊顶面吼有足侪粉椒的，啊，所以以前啦吼，啊，所以叫做粉椒拿。不过咱即马无要求你讲到粉椒拿，只要你讲宜兰县就会算你正确啦。好，来看一下分数，咱先看这边，水野嘞，水价即马有1万块。嘿，啊，咱数价咧，数价嘛有5000块。哦，袂歹，要拼盘就来啦，起来，第3回合，两家来拼台。第3回合，两家来拼台。哦，气势真好哦，会紧张无？哦，咱面头前就是土，飞天星、农花、艺术品、古早人、韩国食到会。哦，每一题内底拢有奖金，上少1000，上多15000。哦，看你有迄个福气无？是啊，看这拄咯。是，无唔对。啊，咱即马吼就2位嘛。数价。哦，先让伊先就对啊啦。对，互伊先有一个机会来选。先选题啦。好，要开始啊哦。讨论一下哈。哦，这当讨论哦。嘿。等下，我袂讲哦。啊，你要选的是？我要选艺术品呢。艺术品。啊，你拢他都问因提起遮久了，你都无听因的意见。是因袂当替我回答吗？好，小紧。我在回答的。好，无听着老，对啦。无听着苏老师的真正是15000。咱来看，艺术品的奖金有偌济？哦，7000哦。好，来7000哦，请出题。请问，除了台北以外，台湾倒一个县市嘛有故宫博物院，会当互你伫遐欣赏艺术品呢？哦，多一个。哦，来，你有10秒的时间。当然嘛是嘉义的民雄啊，咱的故宫的婚宴啦。啊，至于一开始就吃落去啊！我拢还未念完呢。伊就吃啊！无你嘛花一点仔面子。伊足无尊重主持人呢。我一个面子，你就甲吃落去。你唔是念完咯？我先挂到好啊。我拄啊说你无尊重法官，你安怎做律师？啊？安尼，是不是？安尼我可能会过去考法官哦。对啊。是。爱尊重。好，不要紧。你有答嘛哦？嘉义的这个民雄的婚宴啊。嘉义民雄的婚宴对唔对？哦，正确。来，奖金偌济？恭喜得到7000咯！哦，万利啊！嘉义这就正确啦吼。是嘉义。伊讲民雄哦，其实是伫太保啦。哦。啊，但是不要紧啦吼，因为伊讲嘉义吼，咱就当接受啦。因为嘉义是嘉义县嘛吼，啊，这是故宫的南院啦。哦，因为本来伫咱遮是一个伫北部的这个故宫博物院嘛，啊，即马南部遐有一个，迄个叫做故宫的南院，爱伫嘉义的太保。压力大了。好，你要选倒一个？你有啥物想法啊？我感觉你会使经
哈，假的，假的，加豆应该是你来行家中破赛嘛。哦，好，加豆的奖金偌济？哦，哎，袂歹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，倒一款肉的料理是咱传统的婚礼顶面绝对袂当出现的？哦，牛肉还是鸭肉？好，你有10秒的时间，是牛肉还是鸭肉？袂当出现哦。袂当出现哦。来，哦哟，传统的婚礼， 7、6，你敢若结100分，所以唔知。哦，不要紧。来，传统的因为这个讲了传统，佮食豆，食豆是以早才叫你食豆，即摆无人咧讲食豆啦。因为以早就是拢较无咧做迄个做事啦，较无咧食牛啦。你行较头前是食。因为有人会禁忌啊。因为我就想讲啊，牛是毋是食牛的？迄个讲啊，后边会做牛做马。嘿啊，足忝的，这排名这个意思。牛在替咱做事，咱袂使甲食。对，啊嘛，食着讲，惊食着讲后边咧嫁过去，结婚了后边足辛苦，像牛安尼做排名做排名。对。所以你答案是牛肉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下，牛肉对唔对？对咯。牛肉吼，其实唔是全台湾拢无食牛肉啦。是。像咱知影讲台南的牛肉汤足有名的，哦，所以嘛是有食牛肉。啊，是安怎无咧用鸭肉咧？因为一般来讲吼，鸡是咧拜神的，鸭是咧拜鬼的。所以咱就句话讲，7月半鸭唔知死，就是7月半拜鬼，所以会使抬鸭。啊，普通时拜神无咧用鸭，啊，所以鸭一般互人感觉是较阴的物件。所以咱伫婚礼希望讲婚姻吼会当幸福，所以一般来讲袂去用鸭肉。苏老师，你看者，你要选多一个？韩国好。好，咱来看者韩国奖金有偌济？哇！对，听苏老师的就无唔对啊啦。好，有把握无？高兴哦。当然有啊。有吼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，世界有名的韩国团体 TWICE 内底有一个咱台湾的姑娘，这个水姑娘是台南人哦。你敢知影伊叫什么名咧？来，你有10秒的时间。啊，想袂起来。哎呦，袂使打拍输。袂使打拍输。伊即马家己背啊喂，甚至这个答案，这个人佫有引起咱这个选举的结果啊。你剩5秒。3、2、1，哎呦，哦有啊哦，来你的答案是细蛋吧？细蛋吼。蛋叫什么？单项。想袂起来。歹势，想袂起来。咱问老师者好不好？来，老师，这个题目9000块，现在这么悬哦，就是因为这个名爱用台语来讲啦。啊，你若讲华语嘛是袂当互你啦。是。所以伊的名吼叫做周祖如。那我会讲有，因为海口音。有对唔对啦？哦。周祖如拢会使啦。加一个字啦，足歹念，足歹念。对，佫有哦。来，水哥哥来算一个。古早人啊。古早人吼，好来，咱来看一个古早人的奖金有偌济？万里啊！一本万里就靠这题啊。万里哦，好，万里若佫读起就2万里安尼。哎呦！好来，咱请出题哦，咱请出题。请问古早人会用林山来讲什么款的菜呢？哦，什么款的菜吼？来，你有10秒时间。什么款的菜？是。林山啦，林心啊，拢会使。什么啦？嘿，对。什么款的？你剩5秒。4、3、2、1。好。10秒已经过啊，你知啦？青菜吗？我袂使甲你讲啊。哦，万里你要分我吗？你捌听过无？菜头。菜头。哦，袂歹哦。你有确定要菜头？菜头是剩下人的迄个人参吗？哦，是。你也食袂起人参，就是食菜头啊。菜头，对。菜头。菜头对唔对？伊讲菜头吼差一字啦。啊？红菜头。红菜头啦。玲玲呐。对啦，因为日本时代。红萝卜。
咱有对日本人遐学日本话啦吼。啊，日本人甲这个红菜头叫做人参，汉字就写做人参，嘛是人参，还是人参。哦。啊，所以这个因为其实哦，你若甲红菜头放我打哦，伊甲人参看着足共款的。啊，就揪起来。哎对。哦，所以这个。林锦，咱即马台湾人爱讲林锦英，林锦的吼，啊，就是那汉字就写做，叫日本人汉字就写做人参。苏老师，好划算哦，1000块还袂出来哦。万五嘛，我感觉头一定是万五，头对嘛？一定是万五，因为伊就是反向思考。头就是伊就是奖金上悬的。好，咱来看，头的奖金有偌济？耶！恭喜哦！这敢若有人抽到金门妈祖同款。你个相对，你个奖金愈少，应该是愈简单啦。好，来咱请出题。请问生活中定定会用到红毛图，你敢知影这个红毛是咧讲倒一国的人咧？好，来你有10秒时间，这应该是咱拢知哦。哎呦，哦，哇！这就是荷兰人嘛，因为就是咱的红毛港嘛。红毛城嘛，所以我的一个思考就是讲，应该红毛图就是荷兰人在讲的啦。生活中常常用得到的红毛图，恁敢知影红毛是咧讲倒一国的人咧？请问生活中常常会用到红毛图，你敢知影这个红毛是咧讲倒一国的人咧？好，来你有10秒时间，这应该是咱拢知哦。哎呦，哦，吃落去啊！哇！这就是荷兰人嘛，荷兰。因为就是咱的红毛港嘛，红毛城嘛，是荷兰人起的。是。所以我的一个思考就是讲，应该红毛图就是荷兰人在讲的啦。荷兰对唔对？上早来咱台湾的其实是荷兰人，拢在地原住民卖讲啦吼，就是讲外来是荷兰人上早来，因来时吼上早伫咧即个南部啊吼，伫咧台南遐吼，啊因查来物件，一日咱拢甲因叫做什么红毛什么啦，就讲红毛图还是讲红毛图，吼啊，佮拄则讲红毛城、红毛城，吼拢是在讲荷兰人的意思，因为荷兰人的头毛就是有金色的、有红色的。所以咱看到讲，这是红毛人啊，所以甲因查来物件拢叫做红毛什么？看剩3个哦，好来。万五也未出来呢。未出来哦，所以哥哥你也看3个内面无定着龙花就是万五。杯天气龙花。但是我本身是鱼花。你免问一个你的爱车无？爱车。我感觉应该杯，因为即摆咱家村跋杯当救咱的啊。金杯啊。哦，我会信杯无？好，是不是 ？OK。是杯哦。好。好，咱来看者杯的奖金有偌济？嘛袂歹。你若对，平手咯吼。平手啊，哦，足刺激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跋杯的时阵会出现神杯、阴杯、甲笑杯，啊，你敢知影倒一种杯出现的几率上悬呢？好，来，你有10秒时间。哦，阴杯、笑杯。甲神杯。哦，甲神杯。哇！啊是你今晚要拔者，有10块无？阴杯。好，来，你有答案嘛？你的答案是阴杯。阴杯是砍掉的。因为神杯是迄个一半的机会嘛，对，好一半的机会，所以上悬哦，上悬啊，几率上悬。哦，安尼神杯啊，神杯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个哦，神杯对唔对？因为你免两个拢同款的吼，伊就是1/4的机会啦。啊，你一个正的，一个扁的吼，一个阴杯，一个笑杯安尼吼，夹起来吼，伊会变做2/4。所以多一半的机会，所以伊的算法完全正确。继续上刺激来啊！15还未出来。哎呦，吼，到底是多少？来，老师，我给下机会。参考一下少年的意见。参考一下。啊，基本听因的。好，听因的龙会哦。天气，现在讲天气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者，天气的奖金有偌济？
这15000拿去就真正遐大变如化。果一定袂赢啦。哦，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天顶的迄个星星吼，定定会当用迄地名来甲号。啊，你敢知影？中立小星星，甲咱的鹿港小星星，倒一个星的名是真正有的？哦，来60秒时间，是真正有的哦。中立小星星，鹿港小星星。哎呦，起来啊！哦，伊只有一半机会。加油！搁一半机会。我选的是中立中立小行星，因为这个中立这个旧的地名是伫咧这个新竹，旧地名这叫竹堑德站，啊，含这个桃园之间的一个中央的所在。所以这中立是感觉就是讲某一个星河中央的一粒星啦。我感觉较符合逻辑啦。中立小行星对唔对？厉害！奖金我交落去。奖金得到万五咯，大顶大我们答案是正确的哦，是因为解说错误。因为哦，伊叫做中立小行星哦，伊的原因是因为迄个是这个天星哦，是伫咧中央大学因一个研究计划发现的。啊，中央大学的地址就是伫咧桃园的中立这个所在，所以这个行星就用这个所在来取名，所以叫做中立小行星。即马春龙会，来一个好不好？来一个。好，来了，看者龙会奖金偌济？哇，1万呢！不要紧，嘛赶快甲摕两个好啦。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台湾头一个农会是三角影的农会，你敢知影三角影是即卖什么所在呢？哦，你有10秒时间。三角影，足简单的啦，不是三角汤，是三角影，足简单的啦，足简单的啦。好，甲啥有关系？甲啥有关系？三条角。哦。三条角，边仔有海水，就是有影嘛吼。三条角。是。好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者三条角对唔对？哦，唔对。台湾头伫北。那个是正确音是三条角啦吼。三条。啊，这三条角其实对西班牙话留落来，因为过去咱知影讲西班牙人捌伫咱台湾的北部，哦。捌伫咱遮殖民统治过，啊，因有一个所在名叫做圣地亚哥，因甲这个圣地亚哥用来咱台湾叫做三条角。啊，即摆咱讲的这个三角影哦，伊的古早名叫做三角影。三角就是有物件夹做伙啦，有三个物件夹做伙，啊，都三个小夹。嘿，对，一条就是这个大汉溪，一条这个三角溪，啊，一个叫做环溪。啊，这三个溪伫遮汇集，所以有一个影起来，所以叫做三角的影。哦，所以叫做三角影，就是咱即摆的三角。所以正确答案是三角。咱来先来看者，咱这边水价。水价即摆分数13000。是，好，啊那咱数价咧。数到28000。哦，你先等个休困啦。对。好，老师免紧张，咱搁有哦，看敢会当把28000摕到转去哦。加油哦！吼，因为1000万的100万的赞人，1000万哦，你马上加码嘞！哦，还是要赞助高吧？好，来，今仔日10秒带千金。嘿，10秒大千金，大家动脑筋。嘿，即马脑筋动甲奖金偌济啊！哎呦，即马的脑筋啊动来咱这个，即马是28000块。28000块，但是上大的目标是吃。对，吃100万呐！是，所以讲哦，咱安尼因28000，有几秒哈？换做秒数就是28秒。28秒，安尼敢有够？一定无够对不？因为1秒扣1000呢。是啊。所以佮上30秒好冇？58秒啦。 30秒就有这个资格人啊，嘿，慢慢啊摕啊啦。对。是，好，所以讲咱这题
这个回合有几题？拢总有3题。 3题。嘿，啊，每一题咱会讲出无同款的名词，也是内容，互你来想，这上尾的答案是啥物？只要一想到，紧来回答，啊，试落去。好，啊，我若讲正确，咱的秒数就会停起来。好，停起来就减扣足侪秒。好，来，这题有几字？哦，这题我看卖哦，哦，2个字。2个字，58秒2个字哦。第一个提示是落雨天。哦。第二个是咩？哦，这记就知啊。什么答案？无，第三个是手表。东瓜牛是什么？第四个。拼奖金啦，28,000块，会当提走偌济咧？这题有几字？哦，这题我看卖哦，2个字。 2个字，58秒2个字哦。好，来，咱车开始。第一个提示是落雨天。哦。第二个是咩？哦，这记就知啊。什么答案？无，第三个是手表啊。东瓜牛是什么？第四个。落雷。健康。他爸爸有讲出落雷。落雷。好佳哉有爸爸。哦，你也有厉害。伊你甲我讲瓜牛是啥物？瓜牛是啥物？落雷，这不是瓜牛，这是螺。第二题来哦。第二题来。好，这题有几字？有3个字。 赛你即马咱看者几秒？哦，咱即马搁剩45秒，加油！咱车开始。第一个是战争，战争哦。第二个是咱的雅典，第三个是42公里，什么？马拉松。哦，爸爸搁讲出正确的答案，马拉松。但是我不知道马拉松阿公。好，来上尾仔一个啊哦。即马搁有36秒哦。 36秒，有几个字？咱即马是2个字的答案。 2个字哦，36秒哦。好，来，咱车开始。第一个是反时钟，反时钟。第二个伊是歇热的时阵，歇热。第三个会用到手电啊，手电啊。第四个就是会用到雨抹，雨抹。啊，搁来就是会做大水哦。红台。红台，厉害。哈？哦，我唔知你这厉害嘞。而且是讲的哦，比爸爸较紧哦。好，来，即马进来看咱的秒数偌济。是，因即马秒数够21秒啦。奖金是偌济？21,000块。好，咱即马就进来去颁奖。来，奖金。谢谢。而且阮阁有奖大地金牌啦！无唔对。恭喜你！我今日在巴黎拍奥运哦。上重要的是哦，你阁有机会来比赛哦。第二回合。这伫等你哦，100伫等你哦。是，一定爱甲伊提走。虽然吼，咱今日无摕到奖金苗，嘿，上好的奖金就是你要唱还听。无错。好，咱来听水哥哥的歌哦。大家搁感谢咱的歌。对，我讲啊。对。谢谢感谢老师，谢谢。好，大家有礼物。咱来讲台语提8万。好，你大家拢欢喜。拜拜。再会。谢谢。感谢，谢谢晨晨，啊，谢谢罗伊，谢谢依晨，谢谢，谢谢。